海鲜，先来这个三文鱼面条，都是云南。来个海参肉，哇！哇，好肥！哇，完美的大脑。生蚝，哇，好肥呀！
白丁。先来这个三文鱼麻花辫儿，哇，好肥美。油脂老丰富了。还是厚。这个是玫瑰龙，红魔虾。哇，哇，这花儿，哇。这一只蟹老肥了。
母的带黄呢。哇，这好肥呀，这一只。爆花。完整虾脑，简直太完美了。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是海鲜9宫格，先来这个姜母蟹。哇，好肥呀！来个红蘑，好大一只！哇，这个是巨无霸了！哇，哇，来个小墨鱼。试试呗。
这个黑胡好大一只。这个是琵琶虾，哇，这一只好大好肥呀！带钩。酱虾，这个是安康的鱼杂、鱼肚、鱼干，还有大虾桂。先来这个虾，鱼干，这是鱼肚。刚出锅，有点烫，哈哈。老香了，配点米饭绝了。
洗个虾桂。大号的，哇，这大肚子。哇，好肥呀！这太肥了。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吃姜母蟹、红蘑虾头和湖虾。先来这个姜母蟹，哇，超肥。哇！来一勺红蘑虾头，这个好像是满钩的。哇！哇！这个带冰碴。好肥呀！哇！
可肥了。香不香？看着花，太肥了。下锅，生蚝。黄魔虾，哇，完美的恋爱脑。下跪。好肥呀！三文鱼。
手了。哈喽，姐妹们，今天吃东方虾头，丈母娘酱卷虾尾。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吃腌制的姜母蟹、腌制的黑虎虾，还有这个红蘑虾头。先来个红蘑虾头。哇，完美的。这个是姜母蟹。腌制的虎虾。
这好大一只。这大口太大了。姐妹们，今天吃葱油海肠，还有这个大夹桂，好久没吃这个葱油海肠了。吸个肚子。单独挑的，所以每一只都很肥。一会儿就磕腿了。Hello， 今天来个纯享版的东方虾。
这葱好辣呀！